开始进入，而这个时候就要开始交配了。为了这次的交配，雄性已经整整准备了10个月的时间了，这几乎耗费了它整个人生的90%时间。在这期间，它们大吃大喝，最大限度地为自己的身体储存能量，所以它们的一生基本上就是在吃东西以及等待雌性开始进入发情期中度过的。一旦意识和察觉到对方进入到交配期的讯息，它们就会立马开始寻找对方，就近抓住最先找到的那只雌性，准备开始交配。要知道，大部分的动物在这个过程之前，它们都是会做一些准备的，就比如一些鹿或者是羊之类的动物，它们会在交配前与其他的雄性打斗，争夺雌性的交配权。而很多的鸟类，它们则是会在雌性的面前跳上一支舞，或者是带对方看看精心准备的鸟窝，来赢得对方的青睐。但是在它们这里，整个过程可以说只有残暴2字，它们会为了避免对方逃走，直接咬住对方的后